怪兽过来帮忙哎！啊，来了！朋友们啊，我们这期游钓就跟这个小怪兽一起来完成啊！我们2个人都是喜欢纯野钓的爱好者，要么这期游钓我们来一个大比拼，可以啊！开始都没开始，开始撸袖子，你这个什么意思啊？是不是觉得自己包赢？是不是？对，还对，看来你还信心满满啊！你就说比赛规则与惩罚吧。好的，这期我们2个人的野钓大比拼呢，就简单粗暴一点。截止到明天下午4点钟，我们准时结束，看谁的鱼货多，谁就赢。赢的那一方呢，指定对方吃一条活鱼，敢不敢？敢！好嘞，废话不多说，我们就各自开始找钓位，开始这次挑战。好，出发！哎，切切，你看这个小子，怕明天活吃生鱼，抢钓位比兔子还要快。这下完了，抢不过他。我们去这个石壁这边看一下。这个怪兽跑得比兔子还要快，往左边跑了，往源头跑了。我只能是往这个石壁下面跑了。野钓的话，钓位非常的关键，钓位选得当，成功一大半啊！我们把这个钓位精心设置一下。最后我们看一下我们2个人决战的钓位啊，怪兽在那个大石头下面的石头上，我呢是在这个小回湾里面的这个石头下面，这是我们的钓位。朋友们啊，我们终于把钓位给搭好了啊！刚刚又开始下雨了，这又是一次硬仗啊！你看我们开始都没开始，全身搞的都是泥巴了。哎呀，这个水涨得太多了，一放下去就6米多，所以我们今天先选用光威的龙云超轻的7.2米过来烫一下鱼情，到时候再做调整。我们先用一副 1.8、1.0 的线组，搭配一只米吉江湖的 BR04 的4号漂。我们的主要目标鱼还是底层的野生大绑鲫跟鲤鱼，所以我们今天的窝料就是老糖甜薯玉米。饵料的话，香味的地狱猫2份，加1份腥味的。好嘞，静置5分钟。朋友们啊，我们这次跟怪兽的纯野钓大决战马上就要开始了啊！我已经全部准备好了，开始钓。哎，有口了，来了。什么鱼啊？花菇，花菇啊！朋友们上鱼了，终于开竿了，开竿鱼花菇1条。慌了没有？慌了没有？目前还没慌，目前还没，为什么？才钓到1条不慌。你看这个怪兽真是的，战斗都没开始，把武器给丢了，手机掉到那个石头壁下面去了。哈哈，你怎么掉下去的吗？到这个兜里，人往那个上面走的时候掉进去。扯淡嘛，你说？又有口了，来了，朋友们，连竿了，又是花菇，花菇连竿了，奇怪了，2条了啊！哎，朋友们啊，现在呢已经到了傍晚时间6点多了，目前呢2比0，我比怪兽领先啊。但是呢，这个小怪兽出其不意，刚才打了一个几千块钱的大窝，让我们的境地现在就变得非常的尴尬。我看我们凶多吉少啊，他这个窝打下去，接下来我们就开始傍晚跟晚上的较量。哎。
到目前怪兽那边还没有口，我这边目前也没有口，我们继续坚守。哎呀，朋友们啊，今天晚上我跟怪兽2个人全军覆没啊！现在呢已经将近12点钟了，我们一直守到现在，2个人一个口都没有，奇了怪了。今天我们一下缸就中了2条鱼，之后呢到现在风平浪静，怪兽的话更长，打了几千块钱的窝，到现在一个口都没有。没办法了，我们现在补了一点窝，2个人啊，明天早上过来继续仗。我跟怪兽2个人的这场野钓大战呢，明天到底会出现怎样一个结局呢？朋友们拭目以待哦，明天见。一条定数也算，一条10来斤。怪兽起来啦！怪兽起来啦！大家上午好，现在是5点钟。为了我们这个比赛的公平性呢，早上我还是第一时间象征性的去叫了一下怪兽，但是呢根本没有反应。既然这个样呢，我就不客气了啊，我一个人先下来了。大家看看我们今天2个人的野钓大比拼，到底鹿死谁手呢？拭目以待。早上好多大鱼在跳哦，迫不及待了，开启新的一天。哎，奇怪了，怎么这里都是花菇呢？这是我们早上的第1条鱼哦。怪兽到现在还没下来，他殊不知笨鸟先飞，早起的虫儿有鸟吃，这个道理，嘿嘿嘿，向胜利又迈进了一步了哦。来了。4条了。看这个怪兽到现在才过来，我又钓了2条了，它才过来。你今天这个生鱼片吃定了呢？你才4条，我等下1条大的就把你秒杀。还大的。朋友们啊，现在呢已经中午11点多了，我们2个人依然没有口，我们先去吃点东西，一会儿吃完东西我们下来再继续钓。你看那个怪兽好像快要坚持不住了，还没回家，还有希望。路边好多这个野果啊，这个的，这一个尝尝看啊，好甜啊，哇，好多啊。这种长在树上的会不会好吃一点啊？干净一点，看起来。哇，好大的蜘蛛网啊，吓死我了！不吃了，不吃了，走了。酒足饭饱，中午开始钓。养进去很多。朋友们啊，终于上鱼了，爬地虎1条。你别看它小啊，再小也是肉，说不定这条鱼就成为战胜怪兽的制胜法宝。呀，又来了一条，朋友们，
哦，有这一条好几个小时啊！这里怎么其他鱼怎么不开口呢？怪兽有没有压力？压力有了吧？第5条嘞。我钓鲤鱼只有1条就可以了。一条，现在到现在一个口都没有的。朋友们啊，现在我们的比赛已经到达了非常关键的时间段了啊！知道条数已经是超越不了我了，他现在改变了策略了，他换上了8+6的线组，准备一击制胜。我们也得加油了。5、4、3、2、1，怪兽！哎，停杆，结束了。来了，过来吧，过来吧。来了。我们这期游钓4点钟整啊，已经结束了啊！我叫怪兽过来比鱼货了。过来啦，你的鱼货呢？没有，空军啊，大鱼没手到。空军了，空军了。好了，看看我的鱼货啊。哎呦，这是我的鱼货啊，倒出来给大家看看。啊，朋友们啊，这是我的鱼货啊，1、2、3、4、5条花菇。说实话，我们这期游钓呢特别的难钓，为什么呢？底下我们的窝里面都有鱼，2个人的窝底下根本就不开口，为什么呢？鱼应该在放饵，所以说一动都不动，就是饵料到它的嘴边它都不吃。哎呀，这么好的水位，这么好的环境，天气不对，一切都等于归零。怪兽服不服？服啊，服气。那怎么办？吃掉。吃掉啊？拿过来，我给你吃掉吧。选一条小一点的吧啊！来，昨天还对，这是这么铿锵有力的话，你看今天空军了吧？我没手到大鱼。来一条，吃。好了，真的有点痛。开玩笑啊，游戏而已嘛。这个不过是真的能吃的。生的不能吃啊。好了，先记一挂留着，下次再吃。可以。鱼就放生了，朋友们啊。本次游钓到此结束了。哎呀，朋友们啊，这期游钓我们这里就先结束了啊，垃圾已经收好了，带回家。路上注意安全，开车慢一点。我们下期再见。